大家好，我是易南天，欢迎来到易博士风水智慧讲堂。首先呢，我来自我介绍一下，易老师呢是易南天人文地理风水研究院院长，同时呢也是陕西省周易研究会的特聘教授。今天呢，易老师为大家带来一个八字命理的案例分析。这位命主啊，主要想来了解一下自己适合做什么事业，在什么行业去发展，财运的走势如何。他说啊，现在的年纪啊已经不小了，可是呢还没有女朋友。那么什么时候成家，婚姻运又是如何的呢？我们一起来看一下这个八字。全照子四年，丙子月，丁卯日，丙午时，大运是乙亥、甲戌、癸酉、壬申、辛未、庚午、子巳、戊辰。这个八字呢，丁日主丁，生子月不得令，因为呢丁属火，子呢属水，水呢是克火的，子水呢是丁火的七煞，丁火坐煞是卯木，为印，有生身之功。地支四五拱火，子午相冲，加上卯木生火，地支啊形成了一片木火之地。同时呢，月干和时干的丙火挂角透出帮身，所以说啊，丁火呢虽然生在冬天，不但不弱，反而呢是身旺之命。日干丁火代表着自己，丁呢是灯芯之火，最不喜欢丙火来沾灰，而天干两丙透出，丁火在丙火之下呀显得暗淡无光，比劫太重，代表着有克夫的倾向，见财争财，容易犯小人等等。原局中的火呀太重，需要有水来调和，同时最好呢有金来制木生水，还可以泄火。但是呢，原局中的金呢太弱，只有在年支上面隐藏了一个庚金，所以呢是一个身旺财弱的命局。用神呢是金和水，地支啊特别需要有金，水呢也可以有，但是呢不要多。忌神是木和火，原局中的木火太燥，忌神旺没有得到克制，用神衰又不明显，所以啊这个八字的命局呢一般是个中下的命格。那么他的事业和大运的走势是如何的呢？八字中的比劫啊太重，性格呢有点孤僻，不够合群，容易犯小人，缺乏贵人扶持，有碍于事业和婚姻。事业上呢由于财星
太弱，比劫又太重，不要轻易去从商，适合做技术类的工作，最好单干，避免合伙，适合做五行啊跟金和水有关的事业和工作。这边呢，食神透出，只要勤奋肯干，善于去学习的话，肯定是可以找到一份相对满意的工作，而且呢会有一份比较理想的收入。不过呢，劫财夺财，劫财会夺财，代表着一生中啊花销也很大，很难存得住钱，最好的投资是不动产。这个八字呢，从九岁开始行大运，九岁到十九岁之间呢，走的是乙亥大运，和年柱这个子嗣是天克地冲。年柱代表着少年时期，大运冲年柱，而且呢，年柱又有驿马星，那么少年时期啊会奔波无靠，从小父母外出，与自己的缘分薄弱，学业上面呢也基本荒废掉了。年柱逢冲呢，也代表着祖上啊没有福荫，家道到了你这一代呢已经中落，体现为家庭变动大，早年的经济困难，父亲呢感情不和等等。十九岁到二十九岁走的是甲戌大运，甲木透出，和这个己土有合，己土呢是食神，代表着才华和能力，一旦有合，那么才华得不到施展，也缺乏好的平台和机遇，所以呢这十年呢还是碌碌无为，婚姻呢事业都无从着落。二十九岁到三十九岁之间走的是癸酉大运，这十年的运势啊就逐渐好转了。癸属水，酉呢属金，都是你的喜用神。但是呢，癸酉和玉柱的丁卯又是天克地冲，玉柱呢是婚姻宫，婚姻宫被冲，主要体现为婚姻方面呢姻缘薄弱，婚姻难求，恋爱相处的过程呢磕磕碰碰，很难使得感情长久发展。这个大运里面的2020年庚子年，也就是今年，庚金透出，庚呢是财星，也是七星，代表着妻子，子水呢是桃花，所以呢今年是七星加桃花的组合，可以看出啊今年呢你会有女朋友，要么呢是自己遇上了，要么呢是朋友介绍的，总之呢会有恋爱的机会。2021年明年呢是辛丑年，为食伤生财的年份，这一年的结婚的几率啊会很大，因为呢原局大运流年呢构成了巳酉丑三合金局，金呢是财星，也是七星，
结婚运呢是很旺的一年，要好好的去把握和珍惜。如果到了2022年你还是单身的话，后面的运程啊，对于你找对象来说阻碍或许会更大。不过呢，到了39岁进入了人生大运，一切呢就会慢慢的顺利和顺畅起来。39到49岁这十年大运呢很不错，是个财官大运。不管是求财还是婚姻还是家庭事业，或者说是你的人脉关系和人缘，都会好很多。49岁到59岁走的是辛未大运，这还算可以。59岁之后呢就不太理想了，比劫克财也损妻，所以呢你的晚年呢运程不太吉利，而且健康方面呢也不太好，子水太弱。子呢代表着肾脏，八字中的子水太弱呢会容易造成这个肾气不足。经常会处于亚健康的状态。这个八字我们再来总结一下，喜用神呢是金水，适合到西方或者北方去发展，这些方位呢适合你求财。2021年呢结婚运最好，应该好好的去把握。未来的20年大运呢还不错，只要勤奋去做，机遇呢还是有的。一般八字比劫重的人呢，工作的类型啊都会比较辛苦，赚的呢是辛苦钱。